你喜欢吃肉桂卷吗？以前呢，这肉桂在台湾被台湾人称之为后家人家啦，就是说贵族才吃得起的香料，珍贵到什么程度呢？比黄金还贵。有一次我在美国的越南餐厅吃饭呢，看到他餐厅门口一根一根的这么粗的、这么长的肉桂一看，我想到那价格，可能就把我给吓坏了。小芬，你猜一猜一根多少钱儿？我猜5000块台币吗？我告诉你，真是太小看它了，你知道吗？假如用台湾看到的肉桂那样大一根的话，10几万都不止。哇，那肉桂是口金的哦。现在我们吃肉桂不用花大钱，就能享受到当年那的抠雅郎贵族们的待遇。肉桂要怎么吃能稳定血糖？马上告诉你。胡乃文开讲喽！我是你的老朋友胡医师。咖啡加它一起喝，暖身稳血糖。瑞典人和朋友们聚会的时候都吃什么呀？讲肉桂卷加咖啡，看起来很好吃，对不对？台湾最近这3、4年也吹起了一阵肉桂风潮，从咖啡 cappuccino 到甜点，肉桂甚至于还登上了网络热搜排行榜呢。哇，看到咖啡加上肉桂这个组合，我就想到卡布奇诺也会加肉桂粉呢。是咖啡加肉桂有什么好处你知道吗？糖友们注意喽，它对血糖的控制是蛮好的。日本有一位糖尿病专科医生木田善二，他有一位43岁的患者不想靠吃药，医生就让他每天在咖啡里头加入大约3公克的肉桂粉，同时控制碳水化合物。4个月之后，你知道怎么样呢？患者的糖化血色素从9.9降到5.6，回到正常范围了。这是因为肉桂含有肉桂醛，能提升胰岛素的敏感性，帮助血糖更稳定。肉桂能稳定血糖，还能暖身。有时候我们在很冷的时候喝完热咖啡，但是呢，喝完会很冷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喝咖啡的时候撒上那么一点肉桂粉，这个肉桂醛就能帮助身体产热，促进血液的循环，适合手脚冰冷的人呢。既然肉桂粉那么好，那我每天喝2杯咖啡，都把肉桂粉呢撒好撒满了。提醒你，肉桂粉不是吃越多越补身哦。肉桂一天可以吃多少？每天想吃一点的话，要控制在半茶匙到1茶匙之内，半茶匙。就这么一点半茶匙到1茶匙之内。手脚冰冷，关节一到变天就痛，1杯茶除寒湿。人家说春天后母心，这翻脸的速度可比翻书还快哦。白天暖得像夏天，傍晚冷得像冬天。一变天，你的手脚是不是就拎叽叽，膝盖开始酸痛？你是不是在那里默默点头啦？好，来喝一杯热乎乎的肉桂姜茶。肉桂姜茶怎么喝？你可以用保温杯或焖烧罐来焖泡。准备生姜1小块，红枣3颗，肉桂粉1/3茶匙，黑糖适量。做法：把红枣划上2刀，生姜切成片儿，放3片生姜、红枣放到保温杯里头泡500cc 的热水，焖它10分钟到15分钟，最后再加上一点点肉桂粉、适量的黑糖，轻轻搅拌之后就可以喝了。肉桂粉记得最后放，因为它香气是最明显的，味道也不会苦。你要看这是在中药店买的好的肉桂片儿。肉桂可不是简简单单的一个调味料。中医认为肉桂是一种纯阳药，能补命门之火。命门是什么呢？它相当于你身体里头的主机电源。只要这个火不够你的身体会出现手脚冰冷、腰膝无力、消化变差，人容易累，睡觉的时候脚冰到睡不着，这些都跟命门火不足有关。肉桂就像是那一把火种，可以暖肾，
把体内的寒气给驱散了，强腰活血，让气跑得更顺一点儿。生姜呢又能够暖胃、暖肺。月经的时候会有经痛，常常吃冰的美眉们就可以吃喽。我以前不喜欢吃肉桂，现在知道肉桂的厉害了。不只是厉害，是超厉害。肉桂啊，最厉害的地方叫做引火归元，什么意思啊？就是把你体内乱跑的那些火呀，都把它给收集起来，送回到肾里面啊，补上你身体真正需要的正火。当肾的能量充足，你的手脚就会暖乎乎，精神也变得更好。像那些户外工作的阿姨啊、大姐，到了下雨天，关节就容易酸痛跟僵硬。这时候来一杯热乎乎的肉桂姜茶，真的很棒，帮你温暖手脚，又帮你把关节里头的寒湿都给赶走，酸酸卡卡的感觉也就会舒服很多了。肉桂对女人很好，男人吃也是非常棒的哦。中医有名的一个处方叫做五苓散，就有肉桂能够治疗小便不出，帮助小便顺畅。还有八味地黄丸也是用肉桂来引火归元呐。哪一个国家的肉桂最好？加3物最滋补。肉桂控们想吃到香气浓郁的肉桂，哪里买比较好？我偷偷的跟你说，到中药房买最好。他会帮你把肉桂条现磨成粉，肉桂的味道又香又浓。哪里出产的肉桂最好？越南。越南有个地方叫清化，它所生产的肉桂最好，味道更香、更浓、更辣。那里的生长的肉桂啊，据说是最棒的。在台湾呢，我们习惯称之为清华桂。我们在咖啡店吃到的肉桂卷是哪个国家的肉桂啊？肉桂卷通常会使用越南的或者台湾的肉桂。那中药用的肉桂呢，是从哪里来的呢？大多都来自于贵州的肉桂。《本草备要》里头记载，出岭南贵州者良。这句话什么意思啊？岭南那个地区产出的优质的肉桂，贵州这个名字就是因为肉桂，就是因为贵而得名。肉桂有分好坏吗？有，你看那种肉比较厚、深咖啡色、有点紫色的那个肉桂呢，就是品质好的。有一本书叫《本草戳要》，记载肉桂搭配人参、麦冬、甘草等等，最好能够补中气，提升整体的补益效果。偷偷告诉你啊，除了买肉桂，你料理会用的花椒啊、卤包啊、黑白胡椒粉啊，到药房去买，品质都很赞。3食物和肉桂一起吃，恐治口干便秘。肉桂不能和什么东西一起吃，这3种食物：寒性的、太热的、太油的食物。先说第一种寒性的食物一起吃，像是绿豆、冬瓜、西瓜这些食物啊，和肉桂一起吃啊，会抵消掉温补的效果。原本要补进去身体的，竟然的是变得都没作用了啦。第二种是不要搭配辣椒、姜、羊肉，肉桂是温热的，和辣椒啊、姜啊、羊肉啊热性的食物搭在一起，容易变成火气过大，口干便秘就可能找上你喽。那肉桂和葱一起吃可以吗？哈哈，也是一样，不行啦！你把肉桂想成暖炉，火往里面收，暖的是五脏六腑，生葱呢，它是开窗子通风，就等于说，在冷的时候你还把窗子打开哦，一吃就把毛孔打开，让你发汗往外散，一个往内收，一个往外散，方向完全相反，效果互相抵消掉了啦。第3种是肉桂不要搭配肥肉、咸酥鸡、烧烤一起吃。肉桂啊，原来是要推动能量的，但油腻的食物在堵住那个气路，你的肠胃就容易很闷，而且消化不良。提醒你，肉桂可以吃，但桂皮还是不要吃哦，它是有毒的。1种人吃肉桂容易出血，3种人不要吃。那什么人不能吃肉桂粉啊？我知道，吃素的人不适合吃，因为肉桂有肉这个字啊。你开啥玩笑？你要不要听听你现在在说些啥呀你？
我刚刚开玩笑的啦，我知道啦，是怀孕的人不能吃。没错，除了怀孕的人不能吃，容易出血或热性体质的人也不要吃。我们先说孕妇。孕妇为什么不能吃肉桂啊？肉桂会促进血液循环，过量会可能引发子宫收缩，增加流产或早产的风险。二，容易出血体质的人不要吃，因为你手一割到就容易流血，或是正在吃抗凝血药的人，建议你也不要吃。肉桂活血的力量很强，容易增加出血风险，甚至影响药效。三，热性体质的人不要吃，你是身体容易燥热、口疮、口干舌燥、脸容易红彤彤的人，肉桂会让你火气更旺，反而不适合吃啊。那高血压的人可以吃肉桂吗？因为肉桂是热的，寒性体质，像你是手脚冰冷、腹部冰凉、大便偏稀、容易疲倦的人就可以吃，热性体质的人就还是避免吧。亲爱的粉丝们，我们已经开启会员频道了。如果你认同胡医师推广中医、照顾自己健康的理念，欢迎每月小额支持或成为 VIP 赞助者。有你同行，我们才能走得更远。真心感谢你哦。